Andra Sochuratunga Jictina Dirsul Mara Gerba Consert Anderton Beach, Champion. Sambarando Batam Chidenders Ariel Hayekatan, Fladon of Genercade, Children Tadamay, Canamton, Joakanji, Janum Chesumper. Tamchidirkat Dagi Churtano to Qualadanasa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juni Quajanachim Burgoni Gizonti Corson to Jing Universal de Solo Conzar Dorsim Garavekeresan Pamakara Jimba Nyaka, Sozerno, Tirtona Jatsa, Quarter Lama, Namla Solovan, Zong Zibi, Jemjun Chornita, Tugielon Stormian Beam Tangava, Notre de Tambar, repeater Jujan, Corndi Chukur Tobel Honchineba. Trimide Godizera Javla Solovan, Kipsha Kemchin and Dola, Gypsy, Trimide Godizera Yonchilla to Terem Soda, Wasal Honchin and Namkin and Jurapa. Zimidola Javla Solovan, Paban Jictin, one sugar to Jean Trill, and Drova Tarana, Judabi, Tidahonancho, Jitson and Honchin and Jurapa. Jimmy the Jelly, Niagara Solovan, the Shertra Jelly, Stibo Jevala, not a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 poncho dingalaron to learn. Jimmy the Chiti, one boro Solovan, the Tomava, the Sonia Bouton, Mantle Manron, Samandon, the Pass, Lama, the Chuji. Tambini Javla Solovan, Sancho Kurung, Jeremba Mala, Kanza Churki, Tonbal, Honchenepa, Nardan, the Zubali, and Diletter. Virmidanga, Bro Solovan, Tonji the Gombi, Shelva, Semlapo, Semideric Tonjin Beer, Angelerton. Rang Gombi trots dernier patent, Hatulutimum Shadaba, Voyon, Ordon Mirzalang, one Barashan Chivich, Quatumbi Janson, Salms of the Pars, La Mijavla, Solovandi, Corson to Give Shinji, Lavdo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are Shinjilo, Ristelon, Kijan, Salapi. Choose the Domitum Town your baton, Conza Churki, Roxy, James Chotambar, Gizonja, or New Distant to Jelsa, Quarta Dani, and Choman Sosoron, Calachurtonapa. Tartu Dorjian Chancellor and Gunza, Roman Chiji, Potrana, Tirsum Sergi, Kanjing, O Nida, Ransom Chirk, Monsum Tom Zedepa, Savlama Namla Solvan, Shertarazon, Yelna Tabaton, Northern Zenbi, Simnida Tulvaton, Vartu, Wadasalaramo, Hibar, Tirsum Desunam G2G. Chinji Ranji the Tulvara Shenji Lo Namkatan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a Brazobi Senji Skivji Hirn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Senchimbo Compon Kitsin Daniela Tobarasha, the Tobarasha Cheta Zobachimbo, Honchinetic Trick Kanzam Lami Jalonta Zimjin Dernide, Jenin Chebrashi Bala Tomer. Latonton, Vartan, Jonton, Tamar, Jutonton, Somio Ballet, Titombo, Sonia, Nibag, Capti, Anibati, La, Under Zubachimbo, Honchenetic, Tomon, Shannon, Gondor, Nam, Somen Lamatan, Bijardin, Chestavage, and the gist of the Shavan de la Sum, Tomoshi, Mundu, Tamanangur, Mundu, Yaman, Ruzi, Nilam poetry, some Yobali. Titombo Tomoshi, Mundu, the Conde Son in the Ternipa, Taman Nanger, Mundu, Shabag Camination.
典礼答案根本上师，祈祷答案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积生真德，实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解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隆庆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妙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好呀，都那个你把他们能够弄住了，lam他们之间买多加深住吧，当特别进步，现在做的什么地吧？我今儿对住用哇，我多几生会工地，他今做什么慢点。دبج تكسر تقصد با كسيلي تصوص طبي كي رانا جل بشاي تابدين ترشن با لا من نالجرتان سبتن با تو يو بالي تي تومبو جامجو لم تمشي جيرمان دو جابسن دو تشدب شابا كابديس 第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助生导之基石皈依引导，趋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勤经伟扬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生养质量之供满着了，以断然。断除思魔之故萨理之相续升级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引导。哦耶，对了，讲住讲生住吃啦，讲住个语话当，讲生住吃当，盘当，还是当当把七八有把哩，第东部讲住个语话是把个搞的。jamdru ku yewa tala chu tham chi je go shizi jamdru de jamdru ku go shizi tapari so tapala ton do yuchi ki tapa sum yo nang ge tombo tapa de kong de sonne tapi yewa de kong de sonne na tan japsun do yewa shaba kap de lan na chi chung japsun ro chul tan 지금 정그 잡선 로철던 지금 친부 그 잡선 로철 섬유는 그 다디 지금 친부 그 잡선 로철 일지 차버다 선들고 삼비 차버다 일지 차버다 팀출은 뒤제 차버 섬 요는 그 리리 섬도 가서 공도 두디 잠즈 다단 찬네 다는 또 말하다 지금 기본 달시안 드리송 那么皈依引导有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法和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四。而首先所选皈依的分类，那么皈依的分类总之就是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就是皈依。那么开启皈依之门必须依赖于信心。那么信心的分类又分为净信、愚信、诚信，分为三种信心。信心的分类已宣讲完毕。接着就是说皈依的这个分类呢，就是小师道的皈依和中师道的皈依和大师道的皈依，同样讲解到小中大师道的皈依的这个依乐时间和对境的区别，就简约做了讲解。那么接着他们的分类详细继续再讲解。我也对，卡子公的的就全部个切不什么的讲着些个呢，的清楚的是呢，三比切不terrain zonte juste de change ne burzubi sadi di kompon matub di var de javsen do ne yin ri sambi chabar rangin semchin tamchit terrain zonte juste zubi sadi di kompon matub di var de javsen do ne yin teresi大师道的这个就是说居住三种提炼的这个皈依方式。那么首先这个依乐呢，就是为了自他一切众生从即日起来日为证的佛果和菩提之见而做皈依的。
哦也对，三比七百，他第几七百，的一几七百，一就全部啦他亲的他把全部当他亲当双多几他把个加上着一南巴尼奥。今个那他把他们个加上着啥个一干的是呢上级区当跟的那什么些都重要个些。那么皈依的对境呢，就是说是这个大乘和这个弥陀金刚乘。那么就是弥陀金刚乘有两种皈依的对境。那么共同皈依的对境就是佛法僧，属于是共同的皈依对境。哦，也对。他第那个他亲那个加上着啥个一干的是呢？的扎东龙当体力，我听出了呢，我让人突击什么。得什么的他把亲部上上多几他把个两个加上多少个一得人上考上多几咱们等着送的这些。这个大乘的弥陀金刚乘皈依的对境就是丰满明点和本体自心和大悲。那么属于是弥陀金刚乘所皈依的对境，之前做了讲解的。哦呀，对。他们这个不的马拉基本的写的可能，他工作生活啦，上级去的跟着生活的，他第那个东部上级这个上级的我，上级的伊瓦的，上级的云登，都是什么都是写个。对，他第那个考试工的三级就我的学生的，反正懂他是那这个当真的那三级的意思。我他第三级个语法是的，他三级的第二呢的语法的啦，第那个当第八一起当，这帮处理什么样的那个考试第那个的工的学生第二第八。一起下把个搞这些，而皈依的对境就是佛法僧，而接着就是这个佛法僧就是详细讲解，比如说这个佛宝或者法宝和僧宝，每一个都有本体和分类和功德。而昨天就宣讲到了这个佛宝，那么佛宝的这个就是本体，就是断证究竟，就是佛陀的这个本体。那么佛宝的分类呢，又分为这个所依的身体和能依的智慧和所谓事业三种，而昨天所宣讲的是所依的身体。哦，也对，他第开始，第那个的啦，去个当，龙个当，这个什么，这个的啦呢，去个这里个当，几万这里个当，做啊这里个当呢，做这里个当呢，那做这里个当呢，他什么的开始讲的，日日的呢，讲的写出来，他当然单把一起写把个搞这些。这个佛宝的这个分类当中的所依的身体就分为自心身、法身、报身和化身。那么化身有分为就是说殊胜化身、投生化身、工巧化身和种种化身，分为4种。那么之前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仁义之智慧。我也对，但是他们这个么的长嘛个去年比高是。上次讲，那有万步每个万步，每个希巴，那有希巴，第一条万步，的大的，人学了个，就这着一个万的木盒的，这是要大的去年比较年纪的蛮出些。在讲解此等法之时，希望大众认认真真、谨慎而听法，也就是耳根、眼根和意根，或者耳识、眼识和意识，专注于就认认真真的听，非常关要的。也对，但年比高是因那是年，但年才的高呢，让高呢，怕吃满ton比高是一个的。
떠나 고르인데 팀만데 지금 핀다데 저 먼저가 그거는 이게 떠나 핀은 저 먼저다데 대 파르톤 따는 이게 더 값이다데 대 안이용도 회티를 얘기的만족。那么认认真真的听了以后，回去以后不要把书籍放在枕边，或者是就放弃了，而就翻开书，就认认真真的、反反复复的再看再看。哦呀，파라손다的이게 랍티나 랑식티나 그 뒤돈的执行바的고통 말이 لنا غنيتين كوننا تون تجيب بعد كوتن مار لنا سمتين كون كوتن مارنا لنا رجعت تجدن تيجرونا وارسي لنا سكتين تان لنا نيجي كوتشيندا تون كوتشيندا لنا سمك لنا غنيلي سمك كوتشيندا سملي جو كوتشيندا جيكو ينري كونا ترتا ينري那么回去以后翻阅书籍，就是要多看，不是说看一遍你是无法理解的，看2遍你是无法理解，看3遍也是无法理解的。那么5、6次看的次数越多，你就能如般的是理解的。1次无法理解，第2次你就比前1次会更加的能理解，第3次就会更加的理解。看的次数越来越多的话，你就更加的能理解它的意义的，应该如是去翻阅的。哦呀，对。다 란식티는 그 뒤스던 그 돈 탐치던 ರಂಗ 셈라 니텀네 거나 맵진에서 군라 니텀네서 얘는 란니던 그 맵진에서 얘는 말 란섬 그던 그 맵진에서 얘는 말 거나 란 모스티나 와르시 란식던 그 셈라 다치자린 적탑세 군라 안적탑나 란섬 붙던 그 지자리 뒤쪽선 셈라 적탑 니텀네 란섬 그던 그 셈라 뒤에 저는 니텀네 거나 대 야리야리 지가 와르시는 대 응원조 그 코드 참마的 셈라 다 니텀네 요너리스。那么同样的，你这个看1遍的话，你是无法记住的；看2遍的话，你无法记住；看3遍的话，无法记住的。也就是要多看，第1次无法记，第2次会稍许记住，第3次更加记住。那么看的次数越多的时候，最后你把前行部分都能铭记于心的，应该如是去看的。哦呀，对，对的，会记得啥子意义的。因此，这个翻阅书籍多看是非常重要的。哦呀，对，他会第一阶段的第多的谈起的，他一个我大门口呢，先来200吨，一个这个son谈起的吨的那个国论到呢，一个他的。大门口的sem toga ni呢的十买呢你买呢，要你要的sem那真过呢真他们是过呢，我这个我就通达瓦什更个他sem la你呢，的人个sem过呢的sem la你他们是呢，我他说呢的。로존 인난다 디 잠조 곰난다 셈치 곰난다 도르셈 곰난다 어디 다 소런 그때 냠는 틈 값었는데 돈 탐치도 셈라 곰 탐는 쌈 탐는 데 판토 요너리스。那么如是般的就是多看以后，最后就你能就是不需要书而能做，就是说能理解，而且是不需要书能铭记于心的。那么最后就你说皈依会发心会念修金刚萨埵的时候，不需要翻译书铭记于心而做能思维的，修心的时候能做到思维的，你就能做到了。哦呀，다들 셈라 니다데 니텀니지다데 곰 탑소나 다티 곰 탑소디 거는 데 셈토하는 데 답바다 민조다 상축기 셈다 어떤 줄은 데 꼼축 선부 라 잡스 소나 데 잠좀 산이 빠져는 데 잡스 루히는 상축기 셈즈 곰나 상축기 셈즈 산이 빠져는 데 랑그 곰 탑나 jellastina 어디 어도르심 곰데즈 신나 어디 어도르심 곰데 산이 빠져는데 님부 또 지 선스 그거니 랑그 샤과 시키는 전 데 구바팀다 요너리스。如是般的人铭记于心，再做实修思维的话，那么自然你此时就很明了去思维实修的话，比如说修这个皈依的话，那么自然你的相续就出离心、信心、菩提心自然能升起。你这样去修这个皈依的话，那么这个皈依就是具足形象的。你这个修这个发心的话，同样这个发心也是形象般的人，就是说能修成这个
发现的。同样的，你念修金刚萨埵去修的话，同样也居住形象的，居住就是对着你的，那么就是能亲近的对峙，也能修成的。哦呀，可谈呢。对的可能的一个啦，到上次年纪的干了七个，马多这个是年比干啥没人，我听出了会点一种没。这sem啦，这个会点呢，他一个能够懂得那个sem啦，过么的，他。对懂得过嘛的呢，那个sem啦，你把这些面，你把这毛的的，公把这公家这个嘛了，nam to men tu hara so so ye che mo sama tu chen jog je zan mar to je ke ni ba chi chi meti terang ke sem jilla ta pa ke yar chi thon je mek ngim jong ke yar chi thon je mek shang chu ke sem ke yar chi thon je mek ko na tirtang ko na te cham ju ke yar chi thon je mek sem sam ba sam bo shang chu ke sem la yar chi thon je mek rang ge du ju ba chi ke chetak ndatak men chebjon dabjon men du ju ta na ke tak za thana malam zong zong na te你这面呢？这么着这些。因此，知够就是说，听的时候认真听，而听了以后就翻阅书籍是非常关要的。不这样做的话呢，自然就是你无法领悟。无法领悟不光是无法领悟，而且你就是说无法铭记于心。这样的话，你修什么？最后修的时候，无念会无事当中这样去做，最后就是你的信心、菩提心或者是出离心都无法增上。不光是这样，这个修皈依也无法修，没有任何增上。那么修这个善的菩提心也没有任何增上。最后就是念修金刚萨埵，同样的是念，就是也仍然无法修成以后念。就是梦，就是说修清净的，就是对战也无法清净，连清净的像晚上的梦，自然也会没有的。哦呀，哥啊，天地可能的大吉的感情我是哎呦，真的当然有，当然呢，只能把你우기인디 롬마 제리크 롬마 탐치네나去年中没呢야크 이게 따르고 지지나 따르고没呢야크 거구나 어팀촌은 지금 셈란 조르 지지나 셈란 조르没呢야크 어팀촌은 고무로 지지나 고무로没呢那么自然，这个就是认真听和翻阅书籍，时时都在提醒和教诫大众。虽然是这样，在汉族弟子当中，仍然有不听法的，仍然就是不翻阅书籍的，仍然有不只是铭记于心动，仍然就是不去修持的，仍然在汉族弟子当中居住。对，但的这玩意也难着，畜牧呢也难着，怎着呢？这去没人那样，够呢。回那我这个农田你们吃么子？你们干么子的？对农田去些个那里的，吃么子那的咋路的路有些。我听说人吃么干么子的，干不了的那门子么去些呢？然后这个这玩意呢，去没人那样，畜牧那去没人那样，够呢。这他们这根本都。친남바 겐크 남바 탐치 그런 그 겐크 지고 오나 추 머지는 또였나 탐치 금부터 다 야치 추근난 득 추는 말 그거는 다 어팀 줄러 너나를 추근나 다다 뭔가 뭐네요 로자이 다는 뭔가 한못네요 또 탐치 금부터 예친 추근난 뭔가 뭐 Lord Zai Datan, Tarzan at Chutan Gornachatan, Lota Louis Datan and Dunduniok, Chu Mission, Bunga Mohda, Lota Louis in Duniok, the Tamchikan Bota Chenabang, Genker Tamchika, Genkatsan, and Gen the Chakoner. You may be Sonzi, you may be Chush, you may be Bunga, you may be Chakasho. Ranka Chu the Yams and Lincoln in Amato, Chu Yams and Melina Chenabak. Lota dai that chumas, Lota dai in Bungam, Lota dai Chikams, Lota dai the chumudrup Chinabaka Ginkirk and Goyo, that Danxipanamar, Donala, Yonkas Arati, that Tugazama see the Nyams and Dinya, Chams and Dincham, Chefs and Dipset, that then Tugihan Marini, Tindicon, Donala Timda, Yukok, Yokne. Chenambak Daril Taktir, Taktir Ditaso, Churidat and Bangacha, the Yara Jewet. Loril and the Daril Taktir, Shakchan Child,
잠조 첩던 추추치시옷 고나 라마 신등 그 추추시 라마 신등 그 특가시 다샤야라 takdiri ko tan mit ngoz goyog dade o takdiri tsar timsik maloni tam dorna chuchu majin da chika majin o timchul bangwa mahon ko na to chugar ndog dikchum jine loka vanna ta hatton gonri loka mawanna hatton gonri 那么同样的还有就是说汉族的这个男众女众当中也有就不听法的男众也有女众也有 比如是早生如日的寒冷，那么这呢就是年月日的不是辛苦在讲法，有些人就是不听法的，那么不听法的就不来听法的，那么这种就负责你负责的人担保人你怎么在负责？同样的有些人就是年月日的，就是在这里待在这里不听法的，同样的年月的就是待在这里不就无家行的，那么这种你担保人负责人你是怎么负责的？那么每个月都在审核。 那么审核的时候你是怎么问的？你有没有修无家行？每天定力多少？那么有没有修窍诀？这些有没有审核过？那么这种没有的话，能待在雅琴吗？那个这个是不，你愿意不愿意，就是雅琴的常规、雅琴的法规都必须要遵守的。那么你们审核的时候是怎么在审核？而有些人就是根本不听法，也不修窍诀，也不修无家行，而待在这里拿个年金钱，想睡觉就睡觉，想玩就玩，想就是随意，就是说。 想说话就说话，就这样，就是这种是不允许的。那么你们担保人和负责人怎么负责的？要负起责来。哦呀，这顺着日就那sem这个落实个顺着日特过呢，跟可个就日嘛特别这样子呢，他去个人的那个的很懂过呢，过呢，这玩意那怎么着，周末那怎么着。 Wook Tava in Natimir, Jag Tava in Natimir, Wook Chumu in Natimir, Jag Chumu in Natimir, Kona. Dorna Chukandina and to some gum drum mapshid dead. Rung to some gum drum mapshid, Rizala to some gum drum shika munjignaker. Taron Quaka, Yench, Zerza, Chelsut, Chato, Timtatos gone and Namsa Tinda, and the Tanin and the sugar and dinner. 대 문적 전부 헛돈 거 전부 그 니르니 지난번 갱크 탐치 거 자서 지지 因此，这个就担保和负责人要负起责来。如果一心一意能改变的话，那么自然就可以；如果没有改变的话，只能开除他，让他离开。不管是汉族的，就是男众的，或者是汉族的女众的，或者藏族的男众的、藏族的女众的，你到这里就必须要这个就是修文思实修的。你不做文思实修，而在这里就是纷争、情事，就是说。 密室或者说就是纷争或者这种的话，那么这种弟子，那么自然就是不允许待在雅琴，而应该开除他们的。那么这个必须担保人和负责人负起责来。哦呀，够呀。对应的个呢，到那了，去个人到那了，都得的，可吃这个老马些的，人要够呢，吃这个老马。 ko yu lom mayin ko mu lom mayin se de tim da shan ne yak to tan ne yu mu che ko lom ma se ne tan ne chog no mar ko na yu chugar ndana ya chin chugar ndana ton tan ne zote yu mu che ko lom ma se ne tan ne chog no mar ko na khoir na ta ta ka sen da zena ne na ti ni zote ndem zon er kable jev de chu sha ko na chu sha ko ti jari rav lom ma che ko chiz ma ko lom mayin se de tan ne 하강티는 고즈 머자가 하강티는 고즈 머자다 대 코치스 롬마인세 냐안등도 팀이요 줄라마 치스마 롬마 옛나 쭉쭉을 했다는 저 죽은 너나 돈 살티는 줄라마 살지 좀 된데 그 롬마 옛나 너나 추시나 용건 그거는 추시나 용건 너나 추시야 거는 마스터 제가서 추시 멀어는 그 드카시야 거는 말 그거는 옛나 망식 야친 죽은 데나 돈 때문에 저때 Jainanda, wood inanda, Sudan Senan, the Tarnian Chukum, Lama Chukulomari, Lama Chukulomari. Chu Chukan Tanayo that Yachin Chukan Dirana that Ko Lama Chukuloma Mansis alone, or Chu Lama Chukuloma Mambi, Chervata Sons, Kuna. That Tartar Casa, Chukan Dinata, so near Tamba the Zondan, Kuna. Tamba the Zontico, Chu Chukan Dana, Ton Sartican, Yena Mosik, Chobloka Van Namawan and does.
tirkaxın lomma yegönredem çögüründen avda yoda tirkaxın lomma zisal lonmar ço çögüründen avda tirkaxın lomma man çırvada sonuç koğuna lokavam nadır me ndo çögüründe ngolomare namar toğca zang lomma zisa çıgon mar koğuna çinamba jerik lomma tamçık tim lekonzun razı yenneçiyor çögür jidi lekonzun nga chiz ke lekonyin nga nyi ke lekonyin nga samsam ke lekonyin se lekon zazi yenna che lekon zazi chigan mar chuganda xig yenna na mar ton chuganda ni yenna mar chugar ke lama xig yenna na mar to chugar lama ni yon mar 那么同样的就是说，比如说很多汉族弟子有这样一种习性，我是某某上师的弟子，我是某某上师的弟子。那么我呢，就现在在讲法，就是说早晨怎么寒冷不辞辛苦在讲法。那么讲法的时候，那么自然就是说很多就是说现在就在睡懒觉，我是某某上师，而不到这里来，这个就是说不到这里来听法的，这是有的。那么到这里，在这里就不允许说是某某上师的弟子，某某上师的弟子，那自然可以，你是某某上师的弟子。但是你到雅金以后，以前也是这样的，不管是汉族、藏族，都是喇嘛仁波切的弟子，除此之外就没有。如果你不承认，那么你就要离开了雅金了。同样，现今的话，这个教法我在护持，那么是我的弟子，那么不允许其他人，就是说讲法的时候就因为这里是在讲法的。那么讲的是善法，而不是让你们造作恶孽的。因此，之后不管是你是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也好，也必须到雅金的话，那么必须到这里来听法的。那么，但汉族弟子，很多人认为这个雅金是一种单位，我是某某单位的，我是某某单位的。那么这种是不允许的。在这里的话，必须来听法，因为都是我的弟子。哦，也对。loka vam na rabje kun bab ko numare ko tirka sang lo mamn membi wata song ko na chugar dina mandu chugar dina da tirka sang lo mamn se sa thalo numare se 那么有些就不愿意，自己是不是阿松上师的弟子。好，你不是阿松上师的弟子的话，那么你就不要在这个雅金待着，你就离开雅金就可以了。等公kur zire na marton等公忙kur na zmaris chugar dina da nga tirka sang lo mamn zika matsanyan mar等公kur na tagzire ko na chugar dana yo ton da lama chuk lo mamn se na这个是一种迷乱相，绝对是一种迷乱相。如果你待在雅金，你无法不成为就是阿松上师弟子。同样，这个是迷乱相。你如果待在雅金，你无法不承认就是你是喇嘛仁波切的弟子。如果你不承认的话，你就迷乱了，自欺欺人了。哦，对。너 최근 드나톤 코 유글로 마이 무로 마이 코 츠진 세지 요집라 마치글로 마마 코 츠글로 마이 코 트카선 로마 코 츠 또 장 그 룩트르 든다나 최근 는 최근 디는 그 룩트르 마레스 那么这个就是说，有些人自称为某某上师的弟子，某某上师的，而不是喇嘛仁波切弟子，不是阿松上师的弟子，而是某某。这个不是雅琴的法规，而是一种外的一种，就是说一种法规或者是习性吧。가시그 곰바즈 가시그 곰바타나 가시그 추거티나 요너리 체레스나 회나우체 첨성식라 탑가 급즈거는 뭐만자인 거기나 첨성식라 탑가 급즈거 첨성식라 탑가 급즈 요나 티 첨성도 텀보즈 옛날 딱 그래다 멈던 그 딱즈리 거가 가시 곰바 추근단다 팀다 잡라 차가팀은 너 뭇롬만 너 줄롬만 너 지금 너 롬니마 롬마세도 롬 곰박시크네나 롬마르가 주축던 쩌가 죽다다는 라마가 주축던 쩌가 롬마가 주축던 쳇다다는 거는 대체에서는 곰박시크네나 라마르가 주축 롬마르가 주축던 쩌가 소이다다 또 꽤나 어떻게 치면서 점성씨나 탑가 급증는다 그 주가지인들이 야지 죽었나 점성씨가 탑가식 미니 요는 말이지 점성씨가 탑가 그 요는 말이지 그거는 처음만큼부터는 라마식 롬마 말도 저기서 아니 롬마 센사 요는 말이 그거는 또 가식 잔즈 그 점성씨나 탑가 그 저러다 다양 야지 죽을 그 점성 죽을나 돈데 탑가 그 치자가 죽지가 없어 때마서 땐 죽쳐는 말이지
那么在雅清就没有这种法规，而其他地方是有的。比如说一家人，就是说按理或者建9个灶，就开9个灶。那么在其他的寺庙是有的，汉族就是汉人的上司很多的，一个上司有几个弟子，这个是我的弟子，那个是他的弟子，就这样一个家庭就开9个灶，那么是这样的。而雅清就没有，一个家庭一个灶，就是一个上司的弟子。所以说希望你们不要把这个就是外面的这种习惯，习惯就带到雅清来，因为雅清只有一个家庭一个灶，而其他的这种一个家庭9个灶的习惯就不要带到雅清来。김치가 탑가 그요나 김치시든 탐보지는 따그리다 멈터는 따그리 주거씨가 라마 주녀가지요나 턴는 따그리다 멈터는지 롬마 떠다떠전이라서 요난 턴는 따그리다 멈터는다 정성씨가 탑각시고는 턴느리다 멈터는 주거씨가 라마시고는 턴는 따그리다 멈터는다 그래 졌나 봤담지 那么一个寺庙就是一个寺庙有9个灶，那么这个是和相还是不和相？同样，这是一个寺庙有很多上司，有很多弟子，是和相还是不和相？那么自然一个寺庙一个上司，那么就是一个弟子是和相还是不和相？你们观察自然很能明了的。대인디거는 동 곤코르즈리나 말도 다르다 예친 추근나 우리글 홈마 조서 추시 똥저니 점버다 다요네 추시 똥저니 점버다 다요네 추시 똥저니 그네나 예친 추근나 쿠사이나 막 시긴 삼지 말도 사이나 막 니 삼는 그 조서 우글 홈마는 추시 똥저니 그네나 요는 말 제리글 홈마나 다티 점버다 삼자요다 지자요다 또 최근에는 니리크 탑가리 잡았다. 또 지난번 제리클 엄마 공코르스 따그랬던 거 망코르스 따그래. 제리클 엄마 담치 턴니 따그랬던 마음tin 따그래. 덤보즈 용은 그 팀지됐다 맘턴스 용은 그 팀지됐 지난번 담치 고지. 那么自然在雅清的话，比如说藏族弟子有12000多是常住的弟子，他们是说有一个根本上师，而没有第二个根本上师是没有的。那么这个是和相还是不和相？而在雅清的这个汉族弟子就是常住就是300-400吧。那么每一个弟子有一个根本上师，那么这是和相还是不和相？这是和的缘起还是不和的缘起？哦，对。刚才我周末是去那家里个什么周末是当时学着我推。 ngase chu tak chikan je mek ngonjo lo zon je mek o huiti nen je mek chi den je mek ngase yon de shujo yon de chi je mek je chu tak don doch cha ji tsikak si mek che je de chu kambu chu bara chu tutti resiri mi tutti maribzi taksinde oya taatana chu kombu chubara to kadi taso cho semanagzi nga managzi tande timtrne yak chesezeri mi tutti marivo lama chu tutti kono 팀단전에 돈덕식 맨날 냠매다 냐고 팀다 돈지역스 대세가 처리진 멈튼 딱딱 쭈히 딱딱 렌토는 자리클로 맞자 팀즈리스 比如说，昨天有个女众来见上师，那么见了上师以后，根本没有说是修行上的问题，或者是窍诀上的问题，或者是翻阅书籍不懂意义上的问题的争议没有的，而是就是问什么，就是丘巴让众是不是你的弟子？当时回答不是。那么丘巴让波劳累的时候，你心痛不痛？不痛。 那么自然，丘巴让众是喇嘛仁波切的弟子，但有些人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没事找事，而造成就是说不和合之因的，就是纷争之因的这样的。그렇게 셈나 쳐도다 또씩 삼바요던데 때때카노 난초요 자 김민스가 나트세트 추추샤노 법자가 고쳐는 말스 법자가 추샤노 추하세요 이세니안 말스지 추추샤노 법자 세니안스 하우냐는 말이 법자 귀느리지 그 법자 센조 저거는 말 법자는 니신이야 독특는데 저거는 말이지 대야 지sen데 지금 요는 말 그거는 지sen데 말고 났더니 왔더난 가르와서 헛득지 얼렁티 띠마
churchaka kiwa ngong lingan batimo chakta mergewa tungala konghu cheson churchaka nyumowa rangs de churchaka tan tiran paptanga chaga zamak sigendir konjik sigendir tonjik sigendir ulamak sigendir sem sigendir taro te achichaka xabs jakanta goda te kable te churchaka tam tagdag zona te jerik lommacha legon tagaresik 那么同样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嫉妒心或者嗔恨心的这种力量所示，就这样造成的。同样，以前有一个居士，那么居士来了以后就说，菩萨上师讲法的不能让你知道，你讲的法不能让菩萨上师讲知道。那么自然就说你讲的法能让菩萨上师知道吗？不，我是偷的，不能让他知道。我这样说了。那么你跟菩萨上师就是说，好像这么我们两个是如同这个水火般不和的，就是这样。为什么？这就是他们这个嫉妒和嗔心熏习的太重，太重以后这个相就外露了。那么自然认为就是说，这样会造成就不和的这种，就是说这种习性所致的。而我跟菩萨怎么样，就是穿的、吃的、喝的、心一个上师都是一个。难道就是你们的这样一种几句话就能造成违缘吗？无法造，这个就是你们的习性太重了。习性太重以后，这个相就外露，就是这样的。옛날에 때문에 딱딱스가 딱딱 제리글 한마탄 회르나 따르타 야친 치거나 라마름 보치글 한마즈 요츠 조스를 츠식 돈적니다 도면 적심에 바탐치금 보다는데 탐치금보다 늘락나금 녀인데 그거는 탐치금보다 늘 셈나요는 녀인데 그거는 코로나 바탐치 있나 탐치금보다는 고나 곰조 nga인데 셈납삼조 nga인데 그래 옛날에는 다른 뜻이 버쳤나 바자 제리글 한마차가 그 저런 바탐치고 컨트롤다 ngajer 착단다 그 뜨거대 응깁다다 응차바라 지금 라브리가 토르식스다나 응차바라 라브리가 지금 턴트지까 턴트지고는 말이네 그거는 턴트지까블리 거는 토르식지고는 말이다 또 라브리가 응차바라 탐보지고 생각식 레인드그 라브리가 응차바라 토르식지고 실레이드 토르식 이 또는 말은 토르지오는 말 응차 탐보지고 삼다다 제차가 드릭질로는 말이야 지금 드릭고는 말 그거는 라브리 팀다 예케나 시가 드릭고는 말 탐치금보다 회나 간자진까지도 탐치금보다 따서 죽그런딘 도면 적심에 바 탐치금보다 라마름 보치고 롬마 트럭시 돈적은 이유도 늘락나 처음만 늘락나인지 그거는 늘락나인지 존나 늘락나인지 왕나 늘락나인지 탐치금보다 그 셈떡을 홈 말이나 아고 그거는 다른 좀 텐트리 적도시 그 코로나 바탐치크 트럭시 돈적은 이유건 고아 곰조 nga인데 셈나 삼조 nga인데 다른 치트 텐트리 적도시 예사자 알은 저르차가 까블레자데 팀 자드차가 만추 그 저르차가 레콘소소는 낙도시다 레콘소소는 탐보이 팀즈코는 왁창만 바톤 공수무터 다른 추그런다나 돈나 다른 레캡샤팀데 까블레리 텐트 마이츠 那么同样的，在雅清的，就是说藏书弟子有12000个常住，不管是高高在上的，或者说一般的这种弟子，那么都在我的手中，都在我的心上，那么都是这样的。而且他们也是，不管是高之上的这个堪布活佛下的弟子，他们观想的也是观想在梵地的也是我，那么观想放在心间的也是我。 那么是这样的，而汉族弟子不是的。汉族弟子是说，让这些藏族弟子或者是上师之间有个和合，他乡弟子和合，或者是至少分离。这个就是你们的习性，因为你们以前在单位的时候和合在分离，都是你们的习性所致的。难道你们的这样就是说，你们想让他们和合，你们就能就是和合？不需要这样。那么让他们就是分离或者是不和合，你们能造成不和合呢？无法做到的，因为所有的弟子梵地上观想的也是我，那么心间 所思的也是我，那么这个我手中抓的也是他们，方也是他们，心间也在他们，是你们的这种习性是无法让这些僧众不和合是无法造成的，不法做到的。对，对，因的讲，当你对人说过去去给人呢，他家里个老妈他们是，我个老妈吃起当这个牛的，这个上课个老妈的，课个两那种偷个呀个，他们家里个老妈他们是真三个，种偷个么个，马里个呢。
식도 마오나 죽느라 야친 죽나 진짜 젤로 막 식도 마오나 나치가 좋은 말고 말에다는 결나바 탐치그 왁석 남바다 딱 맞다 그 왁석 남바다 저도 zrza다 차수 어팀 틀는 과가 인치그 왁석 남바다 딱 맞다 그 왁석 남바다 딱 맞듯이 제가 추름는 동고 총는다 그래서 동이 진짜 왁석 남바다 뒤샤에 내리는 마스터 저가서那么这样讲解阿宋上师就是说，藏族弟子原来全部都在他的当中，他想把汉族弟子也全部抓在手中，不是这样的。你们一个没有，也没一点关系都没有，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样讲解的原因是你们的这种轻视、嫉妒、诽谤。那么，总之这种习性，让你们揭穿他而亲近他，揭露他而认识他。为了这个而在讲解的，为了这个而在讲解、支持和就是揭露你们的过患的。呀，对，个，我个waktu ngamba这个，去个人那头那我的出身是要的，我的出身。但嘛是但呢waktu ngamba的，去个人那头的我的出身是嘛子样嘛？我拉嘛的去拉嘛是啥子样嘛？个，我出身的出身的这样嘛？他们去根本都那出身的拉嘛是个。但waktu ngamba cerita个个那的。回那waktu ngamba到那功夫个，个那还有那这些。那么这种习性到雅清以后就应该就是不应该再让他就是放纵他，而是应该就是断除他的，比如说我回他，或者我的上司为他的上司，我的法回他的法，没有到雅清就没有。这个就是什么？为什么有？这个就是你们的习性，这种习性要断除的。呀，他说他呢，对印度讲呢，就那把他们去讲呢，对了呢，他啥子不去。그래서 하는 데 잠주다 잠주 시작건 잠주 그 때가 vật 살티기는 다 지난바 그 추년 적집진들 와야 진들 위티 적집지 와야 진들 아니 용도 뜻들 와야 진들 곰바 냠슬린 적집 와야 진들 다 냠슬린 요미때 무차 상네때 잠주 그 때가 vật 살티기는 무차때 지난발 자와 주무차가 차리차리야 주리리 차례차례요 트바리다 다 와야스노 칸년 야다단 선 죽자지면나 가만히 트바이다 란딥지마오나 가만히 손을 그거는 뜻하다 갖고는 됐어 那么希望大众要认真和谨慎。那么现在在提醒和教诫当中，一定要认真去听，一定要认真去翻阅，一定要认真去修行，都在说好。要认真听，认真这个翻阅书籍，认真去修的。好，有没有修？有没有听？有没有翻阅？那么这个皈依讲解完以后，我们就做考试，男众、女众考试。如果考试考不起，或者回答问题答不起，就说明你没有听话了。呀，对，这个叫大大还讲的个呢，这是那个직등 그 가고서 자마지미지 제즈미지 어마르청 제다티세 제다 점보는데 제우체 가님문이 사이때 직자 통데테 하고고스 那么这个我们可以到时候看的，时间有一种言语，你有没有吃饭，看你的脸红不红这样。那么这个到时候你有没有听话，到时候考试就知道。呀，对，마이나 다 친나바 지금 니 돔돔스 마이나 소다 친나바 랑그랑한데 맞죠. 랑그랑도 맞죠. 니 옛날 먹식 동고 여지 청소는데 여지 청소 때문에 길근 그잔 길근 그동 길근 그 샤데 뚜르딱다가 이처럼데 마치 여지 청소도 이게 있잖아요. 당가 여지 청소들이는 이 르니 있다는 로정 이거는 나마르도 나 여르치 살티는 니 돈미들이 존들이 돈덕면 금녀들이 존 니리와들이 존들이 샤지 삼존 제자는 마차가 때문에 샤지 为什么这样越来越紧，而就是不放松呢？因为你们就是说无法自立，就是对自己就根本不思维的，如同一个小孩般。小孩的话，老师会天天会骂他，会打他，那么这样也会最后会听话。不然都小孩不说，我长大以后，我长大以后，现在不好好学习的话，长大以后会就会没有用的腐烂的人，他不会思维的。你们如同小孩般的。也对的，啥子去老看完那么能多那个nga chicha lama indre loka vamna lama indre mawana lama indre o loka vamna dazni chicha kirtan kirnera mawana kirtakim chugar dina tamne te gochina harjib sotsarti chicha kirtan kirna maris
那么待在这个寺庙，你愿意也好，我也是上师；不愿意好，我也是上师。你待在这个寺庙，那么你愿意好，我也会负责的；不愿意好，我也会负责的。在雅境待在雅境，我会这样的。如果你除非离开这个就是雅境，走出这个大门的话，那么自然就没有这个责任。哦呀，对的。大别人个讲是呢，卡子店的这个呢，店各的卡子选的，大别人个讲是店把一全部都选的。昨天所选的是所依的这个身体，今天所选的是仁义的智慧。哦呀，大店把一呢会拿人一。sim tav manchar ganchar ke char tav yin bi tila nga yo ke song chuen so nga li song ta tambu chuen yi hin chu tam chi ya ni lu ton tam bi dimba te ngon sim de shi ba ta tere song。那么仁义的智慧就像我们的心一样无所不现的。那么这个就是说智慧呢，就是包括法界心智等5种智慧的。那么首先呢，就是法界心智，就是先前万法实相生一地，就称之为是法界心智。哦呀，他的权益当地呢，他的亚当呢权益说俺送去的，多那马他那不到的，一起俺的。大地那个东部一起来，全一起呢，去谈起这个内陆东东边点吧，我什的，他地面呢全一起现在的是。那么智慧就是法界心智等5种智慧。那么接着就是5种智慧，此地讲解。首先就是法界心智，法界心智就是先前万法实相的生一地，就称之为法界心智。哦呀，他的这去他们之间的那个内陆间的产业部，的对面之间的那东东点巴斯。那么一切法之实相，或者是一切法的这个法相，就称之为是这个生一地。哦呀，对面东东点巴斯的他。全员一起设计的得力这个，那么这个就是称之为生一地，那么此就称之为法界心智。哦呀，对，他梅龙一起呢会拿梅龙当比我啦，如人他们只能吃容瓦得，去的原的一起的我啦，可能的就去那位当下个把没把的。梅龙大为一起现在的是。那么接着是大圆镜智，就像清澈的镜面上能映现一切印象一样，在法界性质面前，能列法显现成绩的部分不灭，就是大圆镜智。哦呀，梅龙大为一起现，或者呢，梅龙当嘛跟我了，如人他们知道那点吃容的意思，会对人的去的原的一起就我了。可能的就去他们知道那他去弄完当下他的去就原的一些个我啦，可能的就去他们知道那他那玩意那出那些个呢，都开出呢，那第当下这个忙个那是有几对了呢，对没弄单位一起现在的些。那么，比如说，在清澈的镜面上能显现一切的影像般的，跟这个比喻相似的，在法界精智面前呢，能力的一切法都可以体现在这个法界心智，法界心智面前，就是法界心智前可以显现的能力的一切法，而且这个显现的部分清澈，就是清澈而不灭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大圆精智。哦呀，对，但的，娘你以前会拿面龙呢，都是人这个样。人没把人咱们的从把带的，可能的娘把你的吃当，肉是比吃当是把娘你一起现的是。接着是平等心智，例如精之力不管影响什么影响都没有什么好坏之分者，等同只是影响而已。同样的，以平等一为一体的方式照见能力二者，就是平等心智。哦呀，对，会拿娘你一起没弄呢的。人这个样，人没把它日送，
teri werna melong ke na tana zungin yagba karna tsukwa karna da dorna melong sik ngo tana na te kharchogner nika kharchogner koguna yagtsuk chaka zungin zangan meba tamchikim butona te kharchogner 디 탐직금보다는 우승이 임버던 총바다르드 코르디 다르타코는 냠니 이희생두지도 다르탄 코르디 냠바니지 쓸때 냠니 이희지 로식다 지바는 냠니 이희생레스 那么同样的就是说，比如说在镜子里，不管显现，它的可以显现任何影像的。那么这个像就是不管是好坏，都可以在这个镜子里显现的。那么如同纸般的、影像般的，同样的这个就是人脸平等以为的，仍然平等的，就是平等，就是人脸二者就是一体以为的方式能照见的，这个就称之为平等心智。我也得，所以一个呢，去年的我呢，去他们这面把你的面容。 추전증은행 고른데지 추탐지 만디바라 소설던 김바 소설 또비 이희신레스 那么接着是秒观察制，尽管从法性的角度而言的话，一切法都是等性的、平等的。可是从有法的这个侧面，毫无混杂、袅袅通系能力的万法，就是秒观察制。我也得，所以이희신도지 추니증은에 추탐지的냠바니的다 냠바니的 냠바 녀트 냠네리즈네 냠네리즈 냠바 녀트 냠네리타는 추탐치 증문에 콘디지 추탐치 만지 파르타원한테 소설 똑비 이히지 소설 떠오는데 쳔네리즈나 소설 똑비 이히지 소설 떠오는 쳔네리네 데르타발라 소설 똑비 이히시네리즈 那么，尽管从法性的角度而言，一切法都是等性的，但是有法之面而来说的话，一切法都毫无混杂而同，就是同系能力的万法。那么，这个就是一切万法都能变质的。那么，这种变质就称之为秒观察制。我也得，他下周一天会那满比那个山，这那的我说呢，那把那来攀比满级下瓦中巴达的，三级级的山那么跌当跌打完，德尔的公里。 어들산 대화라 어요와던 베피 쏠와미프레 현집진 좋아하는 샤와티비 이희신레스 接着就是成所作制，比如说医生的责任就是通过把脉认清疾病，依靠药物就是治疗疾病的。同样的，佛陀考虑到如何调化所化众生，而如如不动，不加轻坐，任运自成，调化所化的有情，这就是成所作制。我也得。 단디 샤와트비 이히세지 온다나 송아가 회나나 만바크 락 나바크 락 사티데 능무존아 디 나데 무존네나테 나발라 만전데데나테 판탁 비샤와라 좀바타르데 산지지 거드르샤남 디다 티르타발란더 고니 거드르샤 안드르와라 ता युवा ता बपा ता सुरवा कौन मुगुदा द संजप्त ते तारतक दर्शा सेमचिंचे तोन अमजापा तेला शेवाट भी यही से ना वेरना कार्सन का कास उसे चुर्क तलों को चुर्क समझा भी कास चुर्क ला ते उसको दर्शा तकबा तन अंधी तकबा नमची ngola 초코트리거다 딩툴을 끼와트리거다 조아트리거다 나츠트리거 너 탐치도 저다 zan다 잠발라서 바탐치도 너 산지지는 템바파 소르와다 요와 마구 퍼타오는데 드르샤 심친지톤라 현접도 돈도 접지도 샤와트비 이히세지 더레스 成所之治，这里就举了个例子，就是医生的责任就是通过把脉而认清疾病，认清疾病以后再依靠药物而治疗疾病的，如同此比喻般的。那么佛陀就考虑到如何调化所化众生而如如不动，不加轻坐，任运的，就是说调化一切有情，就称之为成所作之。之前宣讲过法身、报身和化身。化身呢，比如说这个就是说清净的这个所化众千
显现，就是殊胜化身，而有其他就是说比如说头身化身、工巧化身、种种化身，同样的种种化身传播或者航船、桥梁、台阶等等。那么这些都是说无需要请坐，而就任运自成，而就是调化一切有情，就称之为是佛陀的这个成所作智了。哦呀，点样的蛮不很的，我下生成就顿这般了，下这比一些。那么这种就是不加请坐人运而调化一切有情，就称之为是成所作智。哦呀，对，但一些点那么的那，全当面龙当年你什这当前比一些呢的那意思。这些智慧可以归纳为两种。法界心智、大愿精智和平等心智属于是如所有智。哦，这当前比一些点呢的那意思，但要他那讲的一些对他们这的么子样的嘛，讲呢一些你个呢的，一些你个呢的那面浪全一些，但那面浪一些，但娘一些什么的。这当前比一些呢，这当前比一些，这当前比一些点呢的那，这当前比一些就干的呢，去他们自己他你了，那他东东点吧，苦个你这只人吧这个我的了他点样了，这当前比一些就得了。那么这个智慧不是很多的，那么就是说总之包括在两种智慧当中，这如所有智慧尽所有智当中的，也就是此处所说的法界心智、大愿精智和平等心智，就包括在这个如所有的。什么是如所有智？就是一切万法的这个生一地之实相，那么此实相就称之为是如所有智。哦呀，对。点出了那所说都比一些当下这比一些你的。真人前比一些点了那的意思。那么秒观察智和成所作智，就是说归一或者属于这个尽所有智了。哦，对，所说的都比一些行动的干的是呢，他们真这当前比一些就任何那里取决原因我精神把这个呢，得了这当前比一些。真人前比一些行动就是取决原因个我这个三加是个那第三的，那真人前比一些现在的是。如所有智就是即法界之本体，如般就称之为如所有智。尽所有智是即法界之这个就是说是名分或者是妙力，那么就称之为是尽所有智。哦呀，对，他对他们知道呢。或者那一些人我吃的那这大真人前比一些你那的那些，这大真人前比一些你的吃的那对他们那把他们前比一些这个那的点的那些。那么这个五种智慧，如果归的话，归就在如所有智和尽所有智当中；再把如所有智和尽所有种归的话，归机的话，在一种智当中，也就是包括在归机在一切种智当中。哦呀，对，他这样去跟别人去的对是。以上属于今天所宣之法。哦呀，对，你谈去跟不得，他今天把个心了，你把一话是通过，够呢，你把一话是通过这个，第二呢，他台湾人呢，也是我跟台湾人呢，出现的梦有那么的大。你甚至有啥个？对毛麦，这里的注目呢，在当杰克去那个注目他人家就还能有那几个，这些个的，你看的那出现那好不人人，这注目这个个那一些没些对，上那就这个看那的呢，对他说这个嘢，我猜猜，第一啥子个呢嘛，讲呢，这个嘢就当我猜猜一啥的呢，第一啥子个呢，对他说就这样的个呢。我猜呢，当你用人嘛，去跟的也只能用人嘛。讲呢，当你去跟的那用人嘛。对呢，才这个去怎么样的？去怎么样？去就决定我吃啥呢？才这个去怎么样的？去怎么样？去就真呢吃这个呢？去怎啥子呢？这个是个就真的呢，我忙我啥子？去怎啥子呢？用的这个
어스코는 주차거나는 뜻적세 즉적jo는 말이네 지난바 주모난바 우그 주모 체크겠나 자습지 회티지세 那么希望大众就是回去以后多翻阅铭记于心。那么在此当中，就是男众当中上述弟子有几个，尤其女众，就是女众当中有很多。那么很多以后，那么你们也要认真的翻阅，认真铭记于心的。那么以后是要做考试的。那么以后考试的时候，不要去害怕或者装着害羞。那么这个是不允许的。那么就是有什么害羞，有什么害怕的。如果你害怕和害羞的话，不应该到雅进来。这里是修法的地方。那么法做考试的话，有什么害怕，有什么害羞的？又不是让你嘴张考试，又不是让你嘴张在这个提问。那么这样的话说，我害怕或者是害羞的话，有个说，那么这个是不允许的。哦也对，他会拿考试功德，我这个下级来讲这个语文上的，他今年把了上一九这比考试九年的，他说九年的7年过去呢，呀，讲这个어찌거나 문조 디 론치니티 문조 치 건설람 잘노탄 짐지니까나 잠조 셰피 값스 잠조 그 위와셔야 그스 잠조 그 위와셔 잠조 그 위와셔피 값스 잠조 그 위완달라 스티브 청그 잡선 조처 치면 지우 침 정그 잡선 조처 치면 지우 침부 그 잡선 조처 치면 던 조연들이네 들이리 흔드네 참마그 모차 먹고네 짝짝이 먹고네 참마그 죽자지연 왜나 때문에 죽자지요 고스 那么比如说之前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那么这个皈依的分类，比如考试的时候怎么考呢？比如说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演教会、潜心备忘录。那么此当中的这个皈依的分类当中，小师道的皈依是怎么皈依的？那么就是中师道是怎么皈依，大师道是怎么皈依的？那么是这一皈依的分类，当这个提问会考试的时候，就不需要说害羞或者害怕。那么总之，到时候都能回答的。我也对。对了，第呢几讲着的，几讲着是只要可能几接的几接sin，几接的讲是因，几接的讲是因，个呢，这上只有呢，怎么个呢？但我们讲是个也这真的人就也或者穿的是有故事。同样的，在此当中也有这个因皈依是什么？果皈依是什么？那么这样就是说，到时候提问的时候，不需要羞耻，不需要害怕的人，就是能回答的，都能做到这样。哦呀，会那这么着，他讲住这样的意思，讲住个你自己知道，个呢，讲谁都就吃谁，住谁都就吃谁，讲刚难做的，住刚难做的，个呢，讲谁就刚的，住谁都就吃点的住个呢，个呢。这才说只有这样的，这个个呢，马上国公安做个，这个先来你是济南嘛，多麻烦个事。那么同样的，比如说讲解了皈依，那么皈依的定义是什么？那么什么是皈，什么是依？是怎样去皈了，怎样去依了？那么此等在前行当中已经讲解过，此等都要明了，到时候都能回答。哦，对门站着家里了，这玩意通的人，家给对他说，西南的人有。마히는데 라는 그 희석금 몰랐는데 내고는 那么到时候都会提问会考试的，你不懂也要回答。那么总之自己能懂多少都要尽力都要做人回答。对，잠주 지라즈도 제가 잠주 영덕바즈도 제가 중초도 제자마가 나가 맞아 쉬었대. 잠주즈 희는 말. 잠주 집좀 봐. 잠주즈 뭐마 잠주즈 집좀 봐. 희살다는 그라 반드다리.当然，我这个怎么记得呢？他说的这个从那就这故事。那么这个皈依就是说如理如法的亲近的这种皈依，不要说你们让我就是说我都不懂的。那么总之就是说，那么如果如理如法的时候，很好的这种皈依都能通达的话，那你就成智者了，成般智达了。虽然是这样，但是总之要大概的都要自己都要你能理解。哦呀，等的草马哥啥子？也觉得蛮去的，等个
tun tambo chum samu ponlok shavala zazu nanni de tusum gumju yijita manchu yongi chabrachin tinang tun tambo yijita ta machi baz kalchin boris 希望大众认真和谨慎。那么，此上这就是大众要义和和、戒律清净和做闻思实修、有其实修。尤其此当中的义和是最为关要、最为关要的。你我个什么这话就没他们进来选的，通他们觉得很的内讲的搞起哇子的，通他们觉得听出了这么脏过去。 听出了帮了个下完了说就是搞起，第通通这么脏帮了个下完了说就什么个那个他通通就得很的那讲搞起，通通通起来呢，这这么脏个帮了个下完了说，通通妈妈通通你说的，这这么脏个他帮了个下完了没说，天地个呢通通就得搞起我这里。 因此，之故我时时在提醒和教诫藏族弟子的。那么就是说，这个义和是最为关要、最为关键的。那么就是义和戒律清净和最后就是闻思实修都要做到。那么这个义和的话，如果做到义和的话，那么这个戒律自然清净，那么闻思修也能自然就能做到。如果义不和的话，戒律也无法做到清净，闻思实修也无法做到。因此，之故这个义和是最为关要的。哦呀，对，通通这个。 你那边呢？你什么这个就没吃个肉的不个？头的妈疼的你说的，也是去跟那就是这是当这个你有的，这是当这个你的地头是个黑松的呢，头门的你跟个就要得起的呢，头门的那个得起，这地头是的黑松呢，这样我个理解个黑松的，这个这个就把买个，对。 这头的门生觉得，对，上去讲是那十上几个单巴啦，诺吃不清不知道，用个家不真去个人的单巴，用个家不真拉马人不去管真这个你单巴的啦，诺吃不清不知道呢，对，研究呢，对的个呢，我们通通觉得搞这个呢，今南巴这个罗马他们觉得通通不的觉得满足。 那么自然，我经常在这样给藏族弟子讲解。那么就是说，这个义和和，那么这个义和是最为心痛的。那么就是说，义和是最为关键的。如果就是说在常住，就是有12000个僧众，同一天同一时间死亡，跟义和哪一个更痛心呢？义和更痛心。同一天死亡，只是你所知的死亡吧。义和的话，对这个教法造成损坏的，不光是这样，对喇嘛仁波切的教法也会造成很大的损失。所以说，义和是最为关要的。哦呀，对，头的，疼的那种的，而且个，但去个西个他妈他们觉得从西的我们不做不成就喇嘛仁波切真空讲的说，就那点了些，就没那么重就点了些200钱的，头的妈他们的那种的呢，他。 nyarwa dorjir dan de kana yon nan tsama kambu to nan te tsong si de nyarwa dorjir dan da nan te jin jo jo ngi ba chen te ko ne ten de kon ne thom che kambu ke te lan da jo de tun thom bo yi jiman chi si 如果义和的话，那么大众同时就能往生的。喇嘛仁波切在任何插图都能往生。 这是肯定的。如果义不和的话，那么大众同时金刚地狱在什么地方都会堕落的。是为这一点，希望大众做到义和。哦呀，通通觉得很的那种搞起我的呢，怎么个早子gur gur起的真把它吸进天的的通通，搞这几家人呢，是个呢，下几他们的人呢，你个控制到他们这个呢，你莫把完全那个往的火上。 让个那让我马头现在，就是呢，门特的control 一个门头啊，对了，实话的、实际的、有心的，一代的啥子一满就是。因此，这个希望大众就是义和以正知正念色而做到义和，而有些时候暂时因为这个烦恼的这个贪嗔痴的能力是很强大的，暂时无法控制而造成不和的话，那么以后就发露忏悔和缓境，一定要做到忏悔，应该这样去做的。哦呀，可是嘞。 Sunam de tamchide zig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walwa chuba chubin chole jowa jolwara
我。